现代社会依赖于时钟，我们所做的很多事情都要按时完成，无论是上学、工作还是与朋友会面，我们都需要时钟。不过古人也应该有需要按时履行职责的事儿。那么古人在发明闹钟之前是如何保证准时起床的呢？柏拉图是著名的古希腊哲学家，也是一位发明家。他对学生一直睡过头很不爽，于是用容器做了一个闹钟。他在罐装容器中添加了一根管子，形成了一个虹吸管。当水高到足以填满管子并开始溢出的时候，水就被虹吸到另外一个容器中。最后一个容器基本上是封闭的，只有一个很细的开口。当这个容器被快速装满时，它就会像茶壶一样发出哨声。这应该就是最古老的闹钟了。看来古人的智慧并不输给现代人。玄乎、神乎，看不透的大千世界。